大家好，我是老麦，欢迎大家回到我们的频道。看我们视频的小伙伴都知道，我们在出租房方面是有一些投资的，而且呢，很多小伙伴也对出租房比较感兴趣，想在美国这边买房出租，然后当美国人的房东哈。今天的视频呢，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当房东3年来的一些经验，走过了一些坑以及遇到了一些事儿。希望大家看了我们的视频呢，也能给自己有一个这样大概的一个判断哈，知道自己到底适不适合买房出租这条路。第一个事例呢，也是我现在在经手的一个租客吧，咱们就叫他小布好了。小布是我之前的一个租客推荐的租客也是学生。这个人一开始对我是非常的热情发短信说话什么都非常客气。何况呢，我们的房子比他之前租的那些学生高档公寓便宜大概1半的价格，所以他搬过来的时候也是非常高兴的。可是，在住了一段时间之后呢，我发现小布的要求却是越来越高。就像，比如说跟我们要求的是24小时必须要开空调，同时他经常在凌晨洗衣服，使用烘干机，影响他人休息。跟其他的室友的关系呢，处理的也不是很好。最近就有些室友跟我说就是他使用一些家用电器的时候也比较霸道，反正就是一个比较自我的人吧。作为房东我跟小布交流了2次之后我就跟他说，我说要不然你看你这么多事儿，跟大家处理关系处理的也比较紧张，你就搬走就算了，别住了我这庙小也容不下你这大佛。没想到小布同学听了这话就开始暴怒说要他把他爸找来，我就哭笑不得我说行吧，你找呗。然后之后呢，我跟他爸有一个简单的交流最后决定还是让小布同学接着住，因为毕竟小布已经大4了，还剩半年多他就毕业了，他也不想再搬家再折腾一次。之后呢，我和小布的关系也就变得非常僵，现在基本上就是没有什么交流，他只要按时付房租，我们就是井水不犯河水。我在一开始当房东的时候也曾经非常天真的认为房东和房客是可以成为朋友的。现在回头想想这是多么的无知。因为当你的这些租客都是学生的时候他们其实也只有20岁左右的年龄多数的心态并不是很成熟，而且生活非常自我，处理问题也非常容易情绪化。我呢一直也在调整自己的心态想把这些乱事儿放一放。但是可能我就是心比较重的人吧，在这方面我也还有很多的地方需要提高，需要努力。但是呢，就是这些杂事儿比如说什么凌晨用烘干机影响他人休息一言不合就找他爸这种事情真的是很影响心情如果你也可以做到不把这些事情放在心里，就说明你可以当一个很好的房东。第二点就是租客也好，管理公司也罢他们永远没有办法像你一样的去爱护和上心你的房子。特别是当你的租客是年轻的学生的时候，住房子其实就是毁房子。比如我们第2套出租房出租之前装修的其实是比较好的，但是短短1年之后什么墙面黑了呀，厨房的柜门掉了呀，木地板被划伤了，这种事情就特别多。一般过个3-5年整个房子就要重新的粉刷一遍。让租客帮你维护好房子，这个想法本身就是非常幼稚的如果他们能够好好的按时付房租，按时倒垃圾我已经烧高香了。之前的我呢，看到这种情况非常的心疼觉得自己精心打扫的房子被别人毁了，感觉特别可惜，也非常的气愤和不解。但我这2年已经练的都无所谓了，因为不管哪里坏了，只要扣押金就可以了，然后咱们就找装修师傅来修。如果你可以做到看到自己装修的房子被毁的比较脏，也不心疼的话，那这么说明你也可以当一个好房东。大家听到这里觉得我讲的怎么样呢？如果觉得好的话，欢迎大家给我的视频点个赞。如果觉得我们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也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的频道格言是人生追求财富自由。如果你也对追求财富自由感兴趣的话，请不要错过我们的视频。第3点就是遇到好租客其实是少数，房东要做好吃哑巴亏的准备。我之前就有一个租客咱们就叫他垃圾哥好了。为啥叫他垃圾哥呢？因为这哥们儿从来就不倒垃圾，他的垃圾永远都是堆在自己的屋子里，最后都生虫子了。
我只能趁垃圾哥哥不在家的时候啊，偷偷跑到他屋子里帮他把垃圾啊全都扔掉。最后我的其他租客啊还来怪我说我的房子里有虫子，你说这是不是就是哑巴亏？哎，这种事情啊真的是太多了哈，一时半会儿真的也讲不清楚。想想我当年租房的时候啊，最后我想搬走的时候，我的房东啊宁可降房租来挽留我。其实啊，我并没有做什么特别的哈，我只是按时交房租，按时倒垃圾，把自己和公共区域收拾干净而已。当时的我还表示不太能理解。后来当我自己当了房东之后啊，我才知道啊，有多少租客啊都是拖欠房租，谎话连篇。我才能理解啊，原来好租客才是少数的，垃圾租客才是多数的。如果你能做好吃哑巴亏的准备，那我相信你也可以当一个好房东。我可能思维啊比较传统啊，因为我讲的是礼尚往来。我希望我作为一个房东吧，能够提供一个干净、温馨、平价的房间来换来租客的理解哈。大家啊都是相互理解、相互体谅的。但是后来我觉得啊，这是一个非常天真的想法啊。房东的礼尚往来，对于那些不太好的租客来说啊，就是可以占的便宜。在这方面啊，我也一直在调整自己的心态吧，保持一颗平常心。在这里啊，我不想扯到什么法律程序啊，房东和租客之间的契约关系啊，因为哪怕是你赢了哈，走法律程序，对于房东来说啊，也是非常惨重的代价。在这里啊，我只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想把房东这件事情当做一个副业来做的话，如何在心态方面调整，把自己调整成一个房东的样子。那大家觉得你眼里的好租客或者是好房东都是什么样子的呢？大家有什么样的想法呀？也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我们留言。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接着聊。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再见。